你们必须为正式营业做准备，所以我们会进行两天一夜的外地考察。实境节目经营的美发沙龙店暂停营业一天，谢金燕、修杰楷、王子等人前往华联做店外教学，路途中玩游戏，用卡牌对应的数字评价演员的演技，让主持群笑说恐怕要得罪半个演艺圈了。两个，我弟哈，你弟，对。哦，现在要出卖自己人。没想到五位默契绝佳，顺利通过考验。不过顾客满意度没达到标准，而可能要面临裁员危机的发型助理们，被留在店里苦练剪发准备比赛，可一点都笑不出来。四成谁还没有完成？等一下，好。我不知道是剪刀太钝还是假发的问题，就是我的剪刀没办法剪掉假发的长度，然后我就一直剪，一直剪，一直剪。眼看自己进度严重落后，在高压下的黄柏峰罕见失去耐性，当场泪崩。等一下，我没看过他哭过，有点吓到，就是跟我想象中的他不太一样，有点不舍，因为很跟大家。就是我比较感性一点。黄柏峰讲到哽咽，一想到有助理们可能被淘汰裁员，在镜头前留下男儿泪。实境节目不只看到明星们面对危机的应变能力，成员间产生的革命情感让观众感同身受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